第一次在这里介绍自己的菜，不知道怎操作发表，就简简单单写一下。来台湾生活已经三年了，饮食已经很习惯了。这个参鸡汤是我来台湾生活时老公煮给我吃的，现在都是换我为他煮了，算是简单但又可以补补元气。参鸡汤的做法步骤：一、鸡肉剁大块入锅备用；二、枸杞深须泡水洗过后入锅；三、加入半锅左右的水将片米酒一起加入后隔水炖煮一点，五小时即可享用；四、喝前加入少许盐巴，或者不加喝原味也可以的。